鲜血浇灌出花开的国度。2019年的王力宏还如日中天，说要在大陆70周年国庆晚会献唱红歌，和成龙同台。而这样的登台机会，显示王力宏是被大陆认可的爱国艺人。为了你拼了命，哪怕面对枪林弹雨。像去年大陆推出文艺界抗击疫情主题歌，也有王力宏卖力献唱，只是未来这类机会恐怕全部归零。大陆中纪委19号开出第一枪，发表一篇名为《利益要先立德》的评论，暗示要封杀王力宏。内容写到人设崩塌再成舆论的关键字，明星艺人翻车的例子一再说明，公众人物一举一动都会对社会产生影响，如果肆意妄为，只能自食苦果。王力宏确实后悔也来不及，随着前妻毁灭式的爆料，网友也扮起柯南，踢爆王力宏过去 PO 的全家福照，老婆部分原来是用 P 图后制，就连爱心鸡汤都可以3年后重 PO。 另外王力宏2015年一段介绍台湾搭乘计程车的影片，如今看来也格外讽刺。比如说狗仔队，如果他们追你的话，如果你坐计程车，他们就很难知道哪一台到处都是黄色的计程车。王力宏形象一系崩跌，影响最大的还是失去中国大陆这个市场。近期他帮大陆大型纪录片《紫禁城》献唱的主题曲就遭到网友炮轰不配演唱，而过去王力宏积极展现歌颂中国的形象，现在一发生事情又被秒切割。环时总编辑胡锡进就在微博强调，王力宏不是大陆籍，是美籍台湾人，所以这是台湾产的瓜，而大陆吃瓜，并指出王力宏未来在大陆演艺市场的豪华存在基本已经结束。但王力宏之前其实有罗志祥当前车之鉴，两人同样积极拓展大陆市场，却毁在渣男真面目，在大陆演艺事业一系泡汤，得不偿失。种种案例也显示，大陆市场虽好赚，但代价也不少，封杀理由百百种。要念书，一个头要赚成两个大了。先前大陆公布的25名劣迹艺人名单，赵薇、吴亦凡、罗志祥都有上榜，但情况各不相同。赵薇疑似与政商关系有关，而吴亦凡、罗志祥则是性丑闻。在更早的，像是范冰冰则是逃税，演艺圈早已人人自危。应该说，在前一段时间，我们的文化、文艺，包括我们的娱乐圈，有一些让我们很痛心的行为，有一些事件。这些事件呢，其实是在给我们敲响警钟。过去大陆还曾对演艺圈实施禁娘令，但许多艺人为了赚人民币还是忍气吞声。但也有网友点出，同样是性丑闻，遭网球女将彭帅指控性侵的大陆前副总理张高丽似乎又被轻轻放下，标准恐怕是因人而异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